来了吧！用了，提前用10米的杆，18米的线以防我大早上被拉下水，搞个安全带嘛。100斤都拉不断。朋友们，看，暴雨来临了，但丝毫不影响我守巨物的信仰。风雨越大，鱼越大。来了吧！我靠！我靠！什么鱼？我靠！来了！哇，不行了！呀！哇，风浪越大，鱼越大。你看我今天呀，哎呀！哎呀妈呀！我靠，这石手上有点碍事呀！这个老六我真的服了，崩溃了，我真的崩溃了。绳子拿不下来了，哥哥们！我靠！啊！发力了！哎呀！小朋友，完了！是否有很多问号？为什么别人在那看漫画，我却学画画？我上不来了！啊，我的椅子在那里捣乱！我学背着 A B C， 想要一台最好的飞机。呀！我要脱裤子。我去，好大！打穿了没有？哇，我去，打穿了，大嘴巴子！哇，哥哥们，这个大了，这个嘴巴，哇，风浪越大，鱼越大啊！哇，这大风大浪太爽了！拍几张照片。这大风大浪的，浑身发抖。